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Mac 大叔，今天就来到中和华新街的博固小吃店，这是这间店的招牌。啊，这边很多小吃店，其实有一些我都还没有来吃过。啊，下雨天那就比较简单的吃一下。哦，感觉生意还不错哦。哦，生意蛮好的。啊，你好，那我想要一个奶油烤饼跟豌豆烤饼。哎，对，哎，谢谢。好，那就是现点现做啊。炭火，我这样感觉起来会很香哦。哦，这个饼马上就膨胀起来了，好香，喷喷香喷喷的啊。好，很快就烤好了。好，哎，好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好，那就尝尝看啊。哦，很有这个奶油的香气啊。嗯，啊，外酥内软，很好吃，赞。很好吃耶，嗯，那上面就还有点撒一点糖，跟那个奶油的香气，然后外酥内软，啊，很简单就品尝这个饼的香气啊，嗯，好吃。哦，那我觉得是满分的，很好吃哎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一个女生会喜欢的味道哦，甜甜香香，甜甜香香。哦，相当推荐的，很好吃啊。很推这个奶油烤饼，很好吃啊，香喷喷香喷喷的好。然后再是这个豌豆的烤饼，嗯，然后这又是另外一种风味啊，它吃起来就是外酥内软，然后这个豌豆泥的香气。哦，这个我觉得也是个女生会喜欢的口味哦，香香的，啊，简简单单的煎饼，但是哎，应该说简简单单的烤饼，但是很好吃的，嗯，都很好吃啊！我就说，烤饼再配上一杯奶茶就可以吃饱了，而且是蛮平价的。这样我是没有配饮料，这样才70块哦。哦，真的很好吃，就等各位朋友来品尝看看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啊。
香香又好吃的、哦，那、啊、这个小孩应该也会喜欢，然后不油腻，因为没有油，然后两样都是满分。好，如果没有买奶茶，还有免费的茶可以喝，这个茶也很香啊。好，那烤饼真的很推荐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口误了哦，这家是清真小吃店，我刚刚看错了哦，因为它这边上面比较没有明显招牌，这边是清真小吃店，隔壁才是博固啊，不好意思，更正一下口误。好，那再来是吃这家好了哦，黎明云南缅甸小吃店还不错哦。好，那之前就有来过，这小姐很亲切啊。啊，你好，那我先鱼汤面这边吃，谢谢。哎、欸，鱼汤面，谢谢。哎、欸。白酒不必的。好，那这个应该是蛮快速的啊。然后想要加一颗水煮蛋，谢谢。欸好，谢谢。好，感谢。一样，这个很漂亮的菩萨保佑，那叫佛菩萨。好，那第二回合就是鱼汤面了。啊，虽然是这个异国食物，但是这个我觉得这家鱼汤面还蛮好吃的啊。啊，这个汤头的味道很够。嗯，好吃。哦，整碗就香喷喷、香喷喷的啊！哦，赞！哦，啊，整个就是一个异国气氛的感觉啊！嗯，赞哦。啊，总之很好吃啊，哦，赞。好，哦，香喷喷香喷喷的，好，然后这个，哎，这个，哦，红葱头煮整个，蛮特别。好吃啦哦，那店家也很亲切啊。好，个人觉得他这个店里的酸菜加的也很香啊。好吃啊。因为我有加辣，所以就会香香辣辣的。好，总之很好吃啊，这个也是满分，就等各位品尝，一点腥味都没有，很美味。很用心的店家，好吃啊！
好，上次有人讲说这个加油条不到地哦，这个是店家付的，我只是给各位看一下。好，想加就可以自己加了，好，那不加也可以。好，那询问。好，那询问过老板娘了，老板娘说在缅甸的话也还是有这个可以加啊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华新街啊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好，那再就菜市场逛一下。下雨天的菜市场。这家有很多菜。哦，这家鸡肉看起来也不错哦。好，这边是炸物，山东大饼。啊，这个之前我来过了啊。感觉因为可能今天是下雨，所以菜市场感觉比较稍微人没有那么多哦。我的烤地瓜好香啊，香喷喷香喷喷啊！好，这家叫做海龙优质水产，他妈看起来很漂亮。素的啊，这菜漂亮，这个套图蛮漂亮的哦，赞哦。好，那就希望周景哥朋友会喜欢啊，哦，也许前面的异国食物有可能不喜欢，那周景可以加紧看一下了，哈哈，我不知道了，每次拍这个异国食物可能点阅都比较低一点。淡淡的幸福，还好不是淡淡的哀伤。哦，我的苹果很漂亮。名食山东老面馒头，
啊，这个是上次有来过在货车后面的米粉汤。好，这家米粉汤还蛮好吃的啦。啊，应该有人吃过吧？哦。菜凉拌手撕鸡，哦，还蛮平价的啊。哇，这边蒜头很漂亮啊，充满胜算。来，有没点补吧？哦，这葡萄也蛮美的，好吃的来哟。哦，老板很大方，还可以试吃啊。好吃的来。哦，价钱蛮便宜的哦。哎，不会很便宜，17块。无硫金针，葡萄很漂亮。叫牛脾气，应该没说错吧？啊，说错不好意思啊，有时候走过去没有看清楚。哦，红烧鳗。你再录一下。哦，感觉蛮好吃的哦。我跟老板娘解释，我只是拍菜啊。龙眼。哦，彰化肉圆才25，我很便宜。哎，后面还有一家米苔木，有没有人能跟我讲说那家好不好吃啊？我看起来好像没什么人。哦，这个就是卖一些家里用的筷子和什么汤匙那些的。小粥食品的。
是冬粉油饭啊。好，安内啦齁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然后逛街逛到买到你喜欢食材，拜拜。